看似皇上陪甄嬛吃早餐很是惬意，实则他是有心事不知如何开口而已。原来华妃因为诈骗被皇上关了禁闭，可是他的大哥年羹尧即将凯旋回京，如果不妥善安排，华妃肯定说不过去。年羹尧大破敌军，替北战事告捷，朕怕皇后心里难支，想让华妃从旁协助一二，你觉得如何？皇上这个老六突然把问题抛给甄嬛，显然他是想让甄嬛主动放过华妃。其实老四直接就可以拍板决定，然而他却反过来试探甄嬛的口风。看来皇上的确是个大情种，他很在意华妃一事激怒了甄嬛。既然皇上挖坑甄嬛才不会上当，他并没有马上表态，而是反问皇后的意思。这就是甄嬛的聪明之处，他知道皇后和华妃已经积怨已久，皇后肯定不想看到对手东山再起，而甄嬛就可以做到顺坡下驴，不仅和皇后形成统一战线，还能巧妙回答皇上的问题。朕还没有问过皇后，先来问问你。皇上很清楚，皇后即使再怎么反对，也会听从自己的旨意，最终答应。但甄嬛的性格一向是吃软不吃硬，假如她一意孤行，难免会让甄嬛闹情绪。何况甄嬛还是她的心头肉。只是年将军前线刚刚告捷，皇上立刻恢复了华妃娘娘协理六宫之权。知道的自然是说皇上体恤功臣，不知道的恐怕忽略了皇上的英明，只以为皇上仰仗着年家才有胜仗可打，所以要迫不及待重用华妃以作笼络。很显然，甄嬛这时又将了皇上一军，她既不能明说阻止华妃再就业，还要同时兼顾皇上的面子，所以甄嬛只能站在上帝视角来分析此事。宫中竟有这样的闲话。年将军以德高公，自然喜不自胜。若此刻皇上授权于华妃，恐怕年将军会一时高兴而忘了形，那就不好了。其实民间早有传言说皇上登基是抢了老八的饭碗，因此他急需年羹尧为自己开疆拓土，来证明自己的文治武功不输康熙也。不过甄嬛深知帝王者都有一个通病，即使每个手握重兵的大臣不反，那么他的手下也会逼他黄袍加身。总之这样的场景在历史上比比皆是。经过甄嬛这么刻意编排，本来疑心病就很重的皇上更加怀疑，甚至他都想连夜奔赴大营，去看看有没有发生异常举动。而皇上非常佩服甄嬛的洞察能力，一个能上得朝堂又能花前月下的女子，相信只要是个正常男人都会为之倾倒。暂缓恢复华妃娘娘协理六宫之权，一则以平物议，二来等皇上天威，三来等大节庆时再行加封，便可名正言顺，水到渠成。而甄嬛的说辞相当漂亮，无论从哪个方面来说都是最好的选择，所以和国家大事相比，表彰年羹尧和抬举华妃都显得微不足道。于是皇上权衡利弊后，最终还是决定按照甄嬛的想法行事。另一边，华妃认为马上就会解除封禁，为此她还在群聊里一通显摆。虽然没有一个人点赞和评论，但华妃根本不在乎，谁让他们没有一个能干的好大哥。然而奴婢带来的消息让她欲哭无泪。不过华妃自愈的能力特别强，她愣是给自己编了个堂而皇之的理由。皇上之所以没有恢复我的自由和权利，肯定不是甄嬛几句话就能左右了皇上。若是皇上这次许了，多半是因为哥哥的缘故，而非本宫。皇上不许，才见得对本宫好，真是因为多年的夫妻情深，而非外戚之故。没想到嚣张的华妃还是恋爱脑，她给自己贴金的本事让人直竖大拇指。而她最近还有购车的打算，完全可以点击左下角打开懂车帝，通过车型对比条件选择心仪的爱车，比对不同车型参数配置，还能了解更多购车优惠。它会让你对喜欢的座驾有更全面的认识。甄嬛也买通侍卫，终于见到了被幽禁的梅姐姐。然而当甄嬛离开的时候，却因为躲避侍卫竟偶遇了挚爱。谁在船上？